听说俺家添了三个新成员呢，还给咱一个人准备一个点儿嘞，给你了。哎，过来，哎呀，过来，咦，这俩真是绝配。哎呀，哪个嘞？哦，哪个白雪羊了？来吧，咱俩一人一个。对对对，一般人基本上就是冷。哎，这小阿拉，这等会儿送到俺娘家。他这耳朵咋离恁近呢？这阿拉西亚。就是，不是他自己往一块喝嘞。腿可粗。你当着他肩膀上住了，他太扒拉的。哎呦，真是肥。还可以，还可以。给啥？我拿，对。这个垫子我跟你说撑不了一天，这个阿拉已经开始摇了。嗯，那你说我这样，你给俩挨近点，咱好给一块儿。那给，咱俩挨近点。咋个喊呢？金毛哥比较厉害呀、啊，他哪个装啊？你看他牙嘞，他尖的，站不起来。这不是跪下吗？这狗真壮，脸蛋长好看点都完美了。你乖，这个金毛儿脸长好看，嗯，嘴可宽。是，这回阿竹、白雪他俩，妈呀，这么小都真闹啊！金毛不是打架可厉害吗？还小吧，估计，估计都比他小一个月的。嗯，可怜死了小金毛。那天喊了，因为那俩金毛不是都搁这院的吗？嗯，那金毛也是，这个金毛越可罕劲儿，被那小金毛抢吃。太小了，小金毛。啊，吐舌头了。他瞅瞅你，看着真可爱，怪不得人家想养个小动物。至于人是吧？嗯。也都敢把说，我说那个小金毛，人家不叫推，咱不用推回去，自己养着吧。看好俺娘想养个嘞，搁小马驹上嘞。你说，哎呀呀！风再冷不想逃，花再美也不想要，任我飘摇。天越高心越小，不问因果有多少，独自醉倒。今天哭明天笑，不求有人能明了，一身骄傲。歌在唱，舞在跳，长夜漫漫不觉晓，将快乐寻找。有个我可是掏不出钱。啊，想出来毛多一会儿啊。你弄点啥去呢？哎，我要去浇了，你搁这有事儿。哇，这个花开多好。阿姨好点吗？那俺家一个是空劲了，好点了。嗯、啊，又给他弄点。我爷给他打电话，阿爸说嘞，管吃了又。前一天叫他水不喝，都还不吭。那不对劲，不是、啊？对对，掰不开。爷哥，俺姑他们来了。来叔叔，白天来。一个孩子出来往出去。叔叔吧，要不然话咋弄啊？发烧，我感觉一发烧，你想咱正常人一发烧。还不得劲呢，是不是？还吃不下饭。我该住院咋子来着？那该住院也得住，咱又不懂，人家懂。大一车退回来的，俺买的东西人家退回来了，叫俺接住了。那都退回来哪了？
那人家万一穿上不合适不好看，他都退了。哎呀，俺俩要一个整到半夜，人家退回来一个都让我再检开检查检查，有问题吗？瞅着没有，能拉着。嗯。好，快点吃了，我能往睫毛根一搁，不是喷来了。这个狗反应可慢。刚才我喂这个狗的睫毛一口吞上去，这个狗还敢反应，咱俩都快渴要死了。这个狗能吃嘞。正好我们的御用女马豆来了，我也起来还没洗脸还没梳头。哎呀，走着都肿，艳压群芳，忙死了。好，你第二天有运动吗？这是最小猫，俩猫。小袋子。是八岁那种，看你的。嗯，你光着还可以。是吧？这做工有点粗糙啊。这就是粗糙。我就打算福利了。做福利了。嗯。它主要它这个面料是那种纯的鲜头，嗯，鲜头有点多，真能吹，反正最起码是吧。它这个红烧还有个特别哥哥的，就跟春天一样那个哥哥的。好，给他麻溜牙穿吧，行辣了。这俩都中，你谁这个小你穿上喜欢咱俩一个门儿。这个哪哪都好，唯一的缺陷就是鲜头多点，但是不影响穿，回去随便一剪就管了那种。你喜欢哪个颜色？特别哥绿哥我都。这三色都喜欢。哦，我感觉你穿红色的好看，有点远。嗯，那马姐穿小码都可以。嗯，也是。我说这狗我说不行，这个。你穿红色好看。手动抠线头。嗯，线头回去大家自己修要，不影响穿了。嗯，便宜。嗯。还是啥，这粗糙都粗糙了，价格也粗糙。对，这不讲10块钱，我也光给大家教教。喜欢的想要穿的喜欢的都不讲究的，只要穿上舒服带劲那种。对，只要价格合适，穿上舒服带劲，别管它粗糙不粗糙。刚才听俺爸声音了，我听见了，自己稍微一整过。哎呀，看好俺爸来了，男模特。人家都是家常饭，粗布衣，穿上只要暖和，只要当机都中。咦，你看他这顺口溜写的，爸来给俺当模特来。这好看吗？你这好看的，你给我穿上，我不穿。哟，给你当模特来了，是不是？不带链儿，不带，这都是一个内胆。内胆，带吧，带模特等多久了都没有了。我感觉穿上这种，可以。穿吗？嗯，你穿这大不大？有点大。差不多吧。你没有光穿170啊？嗯，这有。你才多少斤呢？我才150呢。150估计穿这个四个人都重。你得换套衣服。这比你再穿宽松。那你给这个感觉吧。这个比你那个小一码，咱不给你了，等俺大货到了再给你拿。走吧，咱们回去给大家直播吧。昨天都说直播了，都没有播。走走走，啊，走了啊。我跟你说，这俩小狗太吸引我了，我估计回家频率都在高。妈估计在生气。我回来一会儿就走了。俺都回来一大会儿了，你狗都尾巴连满毛了。走了啊。我拿了油啊，不是，我没说完呢。